我今年24岁，叫唐俊伟，来自香港，现在生活在深圳。唐俊伟，欢迎你。来看一下对面24位女生，这位是世纪佳缘交友网站向我们推荐的男嘉宾。24位女生对唐俊伟印象如何？请考虑。请选择。14号，男嘉宾你好，14号。对，那个我心中的理想男生是光头肌肉男。你看您头发那么多，您还有啤酒肚，跟我心中的理想实在是差太多，所以不好意思。你不要指着我，他要光头肌肉男，我只符合一半。这可以练的嘛？看第一条片子。喂，我是保险公司的 Ken。保险？啊，我不要保险，不要打我了，好吗？没有是你啊。再打投诉你啊！大家好，我叫唐俊伟，是一名住在深圳的香港人，现在在一家外资保险公司工作，担任特许财富管理师，积累了很多人脉，然后其中有一年还取得了百万元座位的资格。其实我是一个挺害怕安静的人来的，我也不喜欢一个人待着，这可能跟我小时候的家庭背景有关吧。小时候还没到1岁，我爸妈妈就离异了，可能我妈的脾气比较暴躁嘛，我爸受不了她就跑了。直到19岁那一年呢，我就第一次见到我爸爸，其实我心里面还没有怪过他，因为我觉得还是挺能理解的。我性格呢还是蛮焦急的，有时候比如说去等公交车嘛，然后我去到的时候呢，那公交车就走了，然后我就不愿意再等了。除了焦急以外，还有点冲动，就是我经常就会想到的事情就去做。进大学的时候，读了2个学期，然后我就拿了个退学申请表，就跑去退学了。然后退了不够一个星期，我觉得好像有点浪费，我就把那个退学申请表又拿回来。当然，做决定的时候，我就会先问问别人的意见，但是大部分的时候，我还是会坚持自己的想法。11号，哎，男嘉宾你好。VCR 里面看你说你会听听别人的意见，那你是希望你的朋友跟你的意见一致，还是说你希望你的朋友跟你的意见不一致？我有个朋友这样说的，他说其实你不是想听人家的意见，你只是想得到一些朋友的就是同意。看他们俩说话感觉像打哑语，然后一边这个就这样这样，然后一边他是这样。6号，男嘉宾你好，您是单亲家庭是吗？是的。据我了解，一般单亲家庭的孩子，父亲或者母亲的这份爱的缺失，可能会对他未来，不管是情感经历上，还是在择偶上，会有或多或少的影响。你有受影响吗？在择偶上？就是因为我从小就没有爸爸妈妈跟我住在一起的，我是跟外公外婆一起住的，所以我就想，要是我以后就是有另一半，然后有孩子的话，肯定就不要让我的孩子过跟我一样的童年。男嘉宾，你可以再跟余川绿也交流一下。我们又在打哑语了。11号每每听到这样的话题，都会比较有感触。余川也是单亲家庭是吧？我父母很多年，我自己住了6年了，因为我是女孩，然后他们觉得可能养一个孩子很难，就各自过着很幸福的家庭。这幸福里面没有我。他们在我20岁之前从来不肯联系我，我好多时候我在北京实际上是个北漂，我住了好多年的地下室，然后人家也看不上我这种女孩，就觉得可能像你这种长相的女生就应该当小三儿什么之类的，就你跟人家说你家里很苦，然后人家说你是演戏。我好小的时候就经常要脸皮很厚的蹭一下朋友家的饭，然后说我来帮你们刷碗好不好。然后直到我长大了以后，然后父母发现你是一个可以嫁人的年龄，通通回来来认我，然后我就想说我快饿死的时候你们在干什么。绿爷，我再问一下啊，可能有点这个问题有点冷酷，你父母都可以这样不爱你，你还相信有爱吧？我之所以站在这儿，是因为我觉得自己没那么坚强，我很希望有一个人说
能够为我撑起一把伞，因为我觉得最可怕的事情就是你被丢入到一个社会上，你谁都不认识，没有人可以帮你。在现场的每个人，至少你们有爸爸妈妈，你们在混不下去的时候，你们失业了，你家里人会帮你，对不对？至少会有200块钱、300块钱让你去吃饱饭，对不对？但是我没有。能这个地方说到了他最伤心的。这个我稍微说两句啊，就是因为，那个我也做了几期节目了，然后你差不多这里面反正排前五的漂亮姑娘啊，以后会有很多人会爱你。如果有一天你被人牵手下去，你可能第一个要学的就是，哪怕不是从父母那里，也要从其他的家庭那里学会如何的保持和处理亲密关系，因为这个，是你能维持一个长期稳定的关系的唯一的技能。能问一下台上多少女生来自单亲家庭？一、三、四个。我也很希望今天这会儿有很多收看我们节目的一些成年人，尤其是离异的这些成年人，看到这一段的时候，想一想，离婚可能是每个人生活的一种选择，但是你们应该承担的那份社会家庭的责任在哪里？听一听台上女生的人生经历，觉得你还是相比之下，你觉得应该自己是？我觉得我挺幸运的，对。还有，我其实我想回应就是于川的一些话，就是我觉得其实就是上天给我们离异家庭也好，有原本的家庭也好，其实我们是不能改变的，我们只能改变的就是我们自己的态度，就是对生活的态度，就是我觉得反正就一起努力吧。我觉得真的是，这不是安慰人的话，因为就我的人生经历来说，我觉得这个生活世界非常公平，它让你在幼年的时候缺少了的东西，一定会在今后的人生的道路上加倍的补偿给你。谢谢啊。看下一条片子。我有过三段感情经历，最难玩的是第二段，我跟他在一起2年半了，他一直对我很好，然后就很多事情都牵着我依着我的，所以就慢慢的就让我产生了一种不在乎的感觉，每次吵架呢都是不管是我对还是我错，我都会说成是我对的，可能是不懂得珍惜吧，总是吃着碗里的想着锅里的，出现了一个女孩子我就跟她有点暧昧的，最后他就忍受不了，然后就这样分了。本来以为失去以后会懂得珍惜，但是没想到我第三段感情还是犯了同样的错误。其实我也曾经想发过短信给他们道歉，然后想跟他们重新当朋友，他们没有再接受，所以现在的我不想再错过任何人了。我喜欢女生就是能跟我沟通的，就是我们即使吵架啦，也不要直接电话，不跟你说有什么事啊，我情愿就是可以吵一架，哪怕大吵以后感情还会更加好起来。谢谢。我关心的是那个男嘉宾刚才那个片子里有劈腿的事儿，对，他没有说清楚第三段，你说我又遇到第三段感情的时候犯了同样的错误，你那个同样的错误是说不懂得珍惜对方，然后就要别人来照顾你，还是说的又劈腿了？没有，就是其实有，没有，就是又劈腿，就是没有，就是没有劈腿，但是暧昧已经开始有点迹象出现了。我这理解对吧？对，千万别承认劈腿，灯会全部灭光的。他不承认也保不齐。他们会不会把你归结成那种习惯性劈腿的人？不，首先我们要肯定你的坦诚，对吧？你想不想借这个机会在这儿面对你曾经的前女友们说点什么？其实我想说，就是很简单的一句对不起，然后就是祝你就可以过得幸福这样子。太不感人了，对。就是按照你的剧本写成这样，就是这一篇就得撕了，对吧？就是写成这样就是很合理的解释了人家为什么离开他。其实看那个情感经历，那个就是很多单亲家庭的小孩可能都会有的一个特征，因为从小习惯孤独的时候，他可能要比一般人在情感关系上会更冷，
当吵架的时候，他有更多的耐心去一个人待着，可以忍得住不去哄对方。就像我们在冬天的时候，当你从小就能够忍受寒冷的时候，你就不知道什么是真正的温暖。所以从现在开始，是学会去渴望温暖，这个是最重要的事。所以你觉得，如果两个人在恋爱的时候，两个单亲家庭小孩最好不要在一起。黄老师怎么看？质疑一下那个财神老师的那个结论，就是因为其实离异也有好多不同的情况，他们分开，我刚才想说是四种情况，对，第一缺失母爱，第二缺失父爱，第三种都缺了，还有第四种都不缺，并不意味着离异之后就一定要缺失，所以离异会带来的种种结果当中，我们每个人都可能会是其中的一种，所以我觉得就哪怕你要离婚了，再找一个相对幸福、稳定、和谐的一段夫妻关系，对小孩子的成长是有经历的。我觉得是不是真的离婚 ，whatever。你说他们烦不烦人？还在说这个，人家来找对象的，他们我老想翻篇，翻过去他们又把他翻回来，我又翻过去他们还把他翻回来。我们都在说劈腿的事儿了，他们还在说离异，还是说离异吧。他说还是说离异吧，别说劈腿了。19号是这样，男嘉宾，我更关注你，然后因为你说之前你是做保险的，后来你又劈腿了，你劈腿你还敢告诉我们，全国这么多观众在看着你，你敢这么坦诚，你内心很强大吗？关键他没经验，不知道劈腿的容易灭灯了。没有，不是说内心很强大，其实我看过去很多非诚勿扰的节目，就是说到感情经历这一部分，就是说很多也有说就是女的怎么怎么不好，说都是说女方的，所以我就想，就我觉得女的对我很好，所以我就想说自己的问题，所以就很坦诚就说出来。我真的觉得这个恋爱的时候，然后移情别恋劈腿了，不做其他的评价，它肯定不是一个小概率的事情，就是看你怎么定义这个东西，这不是一个什么了不起的事儿，我认为啊。好，我要告诉大家，这个男嘉宾只有两条片子，接下来没有第三条，他有一个才艺展示。这个昨天晚上忙了一晚上，准备要展示的才艺是一首什么歌啊？歌名叫《唯一》，就是想签给24位女嘉宾，就是可以今早就找到属于你们的唯一。跑调不给报销机票啊？你是一个人唱的，还是请一个人出来跳个舞什么的？是不是好一点？我们做服务工作的嘛，谁乐意他唱的时候你们在那儿跳？我们以前哎呦有四，最多的时候三四个跳得特别好的。24号，我其实不专业，只是我喜欢听音乐，然后听着音乐随便跳。我们这个他唱的非常好，我猜的。非常荣幸帮你伴舞。好，来吧。在这儿结束了，现在场上这个我们就不讨论这个舞和歌的水平的问题了啊。这个唯一留灯的是24号，他不是，这个还有24号的灯亮，他不是留灯，他是在这儿跳舞回不去灭。这个我想问一下，你对他还满意吗？继续留灯跟他走呢，还是跑回去把他灭了？我很高兴跟你做好朋友，所以我还是百米回去吧，没事，没事，谢谢，好，谢谢。
有点遗憾。但是前面还有24位飘柔爱转角的女生，再见。还是遗憾李翔在台上表现就没有我真实那一面吧。才艺演示虽然就不是我预期中的那样好，但是其实是我想对以前女朋友说的，想你原谅我，然后希望我们还可以重新交朋友。其实我想对余川路也说，就是除了一起努力以外，其实我觉得就算有相同背景的，其实最重要就是另外一半够成熟，也可以把你照顾好，所以在找到我方面可以考虑面可以广一点。其实财神老师说我冷，其实刚好相反，其实我挺黏人的，是一个很热情啊，很喜欢交朋友的人。所以如果大家喜欢我啊，就是可以到深圳啊或者香港啊让我请你吃饭啊，顺便我肯定会推荐一下我的保险产品。我有一个小小的要求，你说，我想看一下刚刚他选的心动女生是谁，因为刚刚他明显跟24号表现得特别的暧昧，如果他选的不是24号的话，我就觉得他这个人是个非常随便的人。你的这个想法就有问题。你要是不说我也不说这话了，我恰恰是觉得他最后那段表现得特别好，本来他唱歌弹琴都有点太一般啊，然后人家24号出来跟他跳都没法跳，那当时那个现场特别尴尬，但是他处理得很好，他主动走下来陪着他一起跳，哎呀，那一下子让大家觉得哎还是。但是我倒是觉得他继续弹比下台跟人家跳更好，我觉得我唱歌就够难听，他比我还难听。这是两回事儿，有些演员尤其是唱歌跳舞的，在合作的时候都会非常的投入，那只是在合作的那一会儿没有关系，要像你这么说，所有的跳那种国标舞的那跳完俩人都得结婚，要不然你觉得那都是禽兽。有请下一位男嘉宾。